如果你在吉隆坡，问那里的有钱人住在哪里，我想大部分人都会答你住在 Monkiara。 Monkiara 是吉隆坡的传统豪宅区，位于距离 KLCC 20分钟车程的满山区，离距由马来西亚新皇宫、高等法院、税务局等政府机构，是大马富豪和外籍人士的聚居地，亦是外国投资者置业的活跃地点。而在大马政府推动的大吉隆坡计划入面， Monkiara 被规划为大马最大的商业中心，陆续会兴建大型会议及展览场地，计划中的地铁三号线亦会设有 Monkiara 站。区内的居民消费力不讲得笑，所以有不少高级商场、高尔夫球会、五星级酒店、马术度假村和私家医院，还有多间出名的国际学校，课程可以和英美国家的大学衔接。位处 Monkiara 的新盘 Alex Residences 由大马发展商 Ta Global by Head 打造，十分钟车程内有三间国际学校，邻近区内的新商业区，距离吉隆坡会展中心只是五分钟路程，去 KLCC 和 TRX 商业区亦只是十五分钟车程。楼盘由两座分别36层和23层高大楼组成，合共提供364伙、1012至6544平方尺单位，间隔由两房至四房，预计2023年第三季落成。会所有泳池、按摩池、健身室、迷你影院、餐区、天台花园等等，项目属于永久业权，入场费205万港元起，除翻开尺价大约1400蚊港纸。